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佑哥。这一场是马洛斯排位强的实战解说。那马洛斯，我应该是蛮久没有出影片的。那马洛斯呢，现在基本上是可以横行魔龙路。那像魔龙路，其实可以选择的角色也算是蛮少的啦。因为像这个版本的排位场呢，有一点点的怪异，就是我们出射手几率呢是非常少的，除非说我们拿射手去打野，不然我们魔龙路要出一个射手，除了 DC 小手之外，像勇啊，他的出场率其实也算是蛮低的。一开始呢，我们屠人中路非常的凶啊，一个神 QQ 拿掉一个手杀，不过他是赚100块的哦，这个是有小赚一点点，还算是说得过去。在我上个影片有说到啊，现在凯撒路或者是魔龙路都比较偏向于斯科德啊，不然是祖卡啊，甚至什么艾里啊，这一种瞬间爆发能力很高的一个战士，一个坦克，所以导致说射手在后期你要有一个好的输出空间非常的困难。因为你看就像这样子，又有一个瑟斐斯，而且又有一个美娜，就是瞬伤角太多，然后有控制的角色也太多了，所以在射手呢，他要有一个好的安全的输出空间是很困难的。在一个前期呢，是一个拿到很不优啊，而且我们刚刚红还被反，这边对方选择开启了魔龙，不过我们来这边做一个小小阻挠一下。那最后呢，这个魔龙还是由瑟斐斯所拿下来，我就是在后面一直的砍。那这个版本的马洛斯到底强不强势呢？我可以说还是很强势，因为这个版本的马洛斯他的一技能的输出伤害是有往上调的哦。不过他的二技能，我觉得那护盾真的被削弱了很多。那我们中路被勾了过去，我一个空砍，不过因为我实在是没有任何的本钱可以去救他。那这边呢，帮忙救一下。我们最后屠伦是全身而退，相当的溜，就是一直砍。那马洛斯呢，带这套奥义就是这样。有坦度，可是在机动性上面是有点不足的，所以如果你想要有更好机动性，然后不要这么高坦度，你可以把中间的紫色奥义庇佑换成精灵，这样有比较高的跑速，也有比较好的这个攻击速度。那稍微蹲一下吕布啊，吕布不出来，最后只好我出来就砍一下。哎，吕布嘞，吕布怎么不见了？然后那吕布呢，是不是凭空消失？他是回家回城补血去了。那我当然有发一个敌人消失，这是很重要的哦。常常都是说，谁谁谁来路，谁消失是不会讲的吗？所以我就现在都习惯说，讲就对了。无论如何，不管他们队友有没有看小地图，就是讲就对了。那我就稍微来中路补一下兵线，先让兵线过去去推防御塔。我们可以把目标转移到中路的防御塔。你看对方血量，防御塔只剩下一半，这就是把兵线推出去的好处。那刚刚红 buff 是被反了，我也是无能为力，毕竟对方是吕布呢。这边砍马洛斯基本上是路霸级角色，没有三只是抓不死马洛斯的。然后这一场的蛮后面的哦，我一个人扛住三个人伤害，我还能活下来，真的是就在开头那个片段。如果你想看到更多的话，就把影片持续看到最后吧。在影片一开始呢，我会比较偏向于出圣骑弹盾，有些人第二件是直接上冰袍，那我还是依然故我选择圣骑弹盾，因为圣骑弹盾它提供了马洛斯 20% 的冷却减免，这个呢可以让我们的拔刀斩更快的可以来做一个使用。这边开个大招来跳一下吕布，不过我不知道什么吕布这么的硬啊，砍他一刀不会痛。那瑟斐斯我马上转头就跑，我就知道瑟斐斯要跳我大招。那我就回下路守一下兵线。那圣骑战盾除了有这个 20% 的冷却减免，那它还有是被攻击的时候会缓对方攻速 30%， 还有移动速度好像 15% 吧，所以 CP 值还算是非常高的装备。尽管说马洛斯不需要那个魔力 500， 可是他给了 20% 冷却减免，真的对于马洛斯来说是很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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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帮助。然后才是出这个德鲁伊。那马洛斯的话，我是比较不推荐你出仙灵吊坠啦，因为这个版本的德鲁伊呢，他把魔防系数往上调，变成说马洛斯很需要德鲁伊那个 5% 的跑速，所以我会建议你去出到德鲁伊来增加跑速，增加马洛斯的机动能力。那我们一样是先清完兵线，再选择去支援我们的队友。这边砍一刀没有抢到，那看到一个瑟斐斯被跳完之后，马上我们跳一个大招逃跑。
马洛斯的好处就是他在对线上面呢，要三次才抓得死他。然后马洛斯又拥有一个大招，可以当做逃跑，或者是进攻，还是说是逼塔，都非常的好用。所以呢，马洛斯这个版本你还不给他玩一下吗？马洛斯也算是 S 一就有蛮久的角色了、哦。这边被瑟菲斯跳一个大招，不过我们相当的硬。那我们的萨尼发起一个撤退。那玩马洛斯的时候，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走位，就是我们边挥边砍的时候呢，我们是可以调整它的角度的。例如说，我们一开始感觉挥不到，但是我们可以利用我们走位来去调整我们的位移，还有我们的角度，来去确保说我们的拔刀斩确实可以砍得到对方。就像我的拔刀斩，你可以看到，我常常一挥要挥的当下呢，我是挥不到他的。可是我利用我的位移技能走到他的前面，然后挥下去的时候就挥得到，就有点像是说，当我们要挥的时候，因为会延迟嘛，导致说我们其实不用说确定人家在我们面前才去开启这个移技能，我们可以再说对方要就明明知道他要往我这边走，就像这个美娜。他就在要往我这边走，那我就可以先开启一技能，然后他一技能挥下去的过程当中，他刚好走到我面前就挥到了。这边虽然对方要 gank 下路的是很好，不过呢，马洛斯加上萨尼还有图伦就是这么坦这么痛，就是狂啊。那这个防御塔是要轮流扛的哦。这时候是一下是萨尼扛，一下变成我扛，就会形成一个轮流交替的去扛。这样子轮流交替的扛呢是比较好的，因为防御塔打在我们身上伤害是会越来越痛的，而不是固定伤害哦，是越来越痛。所以这一点轮流扛是一个很大的重点。那队友选择去对方蓝区反了蓝哦，那而且发了一个撤退。那我呢则是把魔龙给拉出来。拉魔龙算只是一个小小动作，可是可以确保说这个魔龙在至少在15秒以内对方是没有办法吃的，这是也是蛮关键的一环啊。我们就要做一个动作，花我们3秒可以拖到对方15秒，其实蛮划算的。那对方交了这么多技能想要抓我呢，我开启大招逃跑。那队友发现到对方技能都在 CD， 当然就是一拥而上啦。那我们这边选择的是拉打，可以看到说队友其实站的都蛮后面的，就是要形成一个拉打。那我们图伦呢是很想要打架哦，那我们只能往前做一个移动，不过对方退的速度是很快的。在前期呢，虽然我们人头上没有领先到很多，可是我们的防御塔却领先很多，这有可能是纳克前期的优势吧，就是支援速度很快啊，然后推塔能力也足够。但是瑟菲斯来说，他的支援速度没有像纳克这么快，然后推塔能力跟速度也没有这么好。先帮忙一下，我身上是有个治愈，但我治愈的话都会比较习惯拿来当队友很残血的时候才会开。那我大招现在呢是比较少会跳得很进去，因为马洛斯你很常遇到一个问题，就是你跳进去结果队友都不跟你，你很尴尬的哦。所以我现在都是跳的会比较保守一点点，你可说我们确定说就是跳的塔前面，也不要说跳在对方塔的后面哦，这样就不好了，就是很容易被抓到。那瑟菲斯直接抓死了我们家的萨尼。那马洛斯的话，我建议你会直接上王者啦，因为砍起来真的输出蛮高的，而且很痛。然后王者呢也会增加你一技能还有二技能的伤害以及护盾值。那我稍微蹲槽一下，然后先把我们的圣骑战盾先合上去。然后我的出装呢，其实比较特别，我先出骑士板甲，那直接合成德鲁伊，那再回头生成圣骑战盾。这边我们两个瑟菲斯12等，还有我也12等，两个人互敲，那互敲你可以看到这个结果，是我们战士很大的优势的哦。我们血量呢，大概还有七八成，可是瑟菲斯只剩三四成，所以瑟菲斯这个版本，我觉得他伤害值不太够，反而是斯科德打野我都觉得会比较好一点，不过我不推荐你这么多，因为太软了斯科德。我的任务呢是走一个魔龙路，就是确保说下塔是不能够掉的，然后有时候闲闲没事做就可以去对方野区看一下，然后去支援一下队友。
那我这边考虑一下要不要跳大招，那看到一个美娜，那我一直犹豫要不要跳，但是我要跳下去的时候发现纳克跑去吃魔龙了，就稍微蹲这个点哦，就是不断的去把对方给驱退。那对方打得非常冲动，毕竟对方是有三个人，然后美娜似乎看到我们吃凯撒，不过我们家纳克直接把凯撒给打死了，那我也交出一个这个治愈，那在有凯撒的 buff 之下呢，当然是可以拿到很大的优势。尽管说我们这一场只有满满的助攻，不过呢，我觉得这个助攻非常可以，因为马洛斯，我觉得我不用太多的装备以及钱，我就可以变得很坦。然后在马洛斯二技能使用方面呢，我是会吸小兵，吸到越多的单位以及英雄的话，他获得的护盾值是越多的，而不是一昧的只吸那个单只的英雄。那队友拆掉了防御塔，那对方呢五只也都快复活了，有四只快复活了。那我们是在没有兵线的情况底下拆塔，对我们来说要拆很久，主堡剩半条血，那对方全部都压了上来，我们萨尼直接打死了。那就我剩我一个人要扛住这三个人的伤害。那莉莉安尝试一直拉距离哦，就是不要被我拔刀斩给挥到，然后我一直被晕。那先开一个大招，稍微呢推延一下时间，然后增加一下我的位移距离。那就是不断的挥，那我尽量只挥到两个人，挥到越多人拔刀斩，我回复的血量也越多。那普攻呢也是有这个回复的，也有增伤效果。那就是头上有那个符号的时候才会有这些效果，就是等到队友来的时候就是反杀的时候啦。三个人要追我，结果最后直接成功摆脱。这就是马洛斯呢，他一个一挥一吸一砍就是这么厉害。那我现在出的是这个王者之剑。马洛斯为什么魔龙入很强势，各位应该都看到了吧，就是他在前中后期呢都有一定的优势，前期他就是对线就是一个路霸，很少人可以打得赢他，就算打不赢他，你要压得赢马洛斯的角色也很少。那中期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尝试出去做资源会战，就很坦。那后期我们可以利用大招去做 B 塔，就像例如这样，就是稍微做一个 B 塔，把对方往后面做一个驱退，我们就可以安心的来推塔。这就是马洛斯不管他在前期还是中期，甚至说后期都有一定的这个优势在。像刚刚美娜呢，虽然勾中我，可是她为了我一个坦克交出她所有的技能，这也是很划不来的啊。那这一场游戏排位场就到结束啦，希望你们会喜欢影片。我是佑哥，我们今天马洛斯影片你们觉得如何？记得给我一个大大喜欢哦。那么我们的影片呢就到这边结束了，我是佑哥，我们下部影片见喽，拜拜。